你好，欢迎收看7月23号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吕慧。凤林镇公所在今天举办了112年庆祝父亲节的活动，除了表扬模范父亲之外呢，还特别把为模范父亲们合影的照片装框，连同礼物一起送给每一位模范爸爸，感谢他们为家庭的付出。而其中大荣里的模范父亲韩立典将代表凤林镇到花莲县政府接受表扬。凤林镇模范父亲表扬大会20号上午在凤林国小大礼堂举行，镇长林建平、代表会主席龙春文、副议长徐雪义、议员林平仰、林政福等多位民意代表皆出席表扬活动。镇长林建平表示，恭喜每一位获选的模范父亲，对一个家庭来说，父亲母亲都是支撑家庭的支柱，父亲的身教言行更是对子女有着莫大的影响力。辛苦的父亲们，他当选模范父亲之后啊，我们公所所有的包括家庭包括外出外的子女都回来，那是的一份的肯定，一份的荣耀，所以说我们充满了温馨哦，所有的保健啊都能够啊借由我们公所举办的这个场合里面展现出他们每一个家庭和乐啊，他们所有那种氛围啊，让我们今天所有的啊莅临的所有的各级的长官呐 啊都能够感觉到温馨的一面。那凤林镇以往在啊面临的我们人口外移啊，我们的人口老龄化，那所有我们十个里啊，我们公部门啊的自首参演啊，我们有了十个里的健康站。那今天我们所有的保健也让他们能够明了，他们自己独自在外打拼，他们有自己的家庭，有自己的事业，但是在家里的长子由我们公所啊，我们提供的健康站啊，我们有并且呢体适能的老师，我们有卫教的老师传到一个啊体健的知识，我们甚至还有共餐。那尤其是今年五月，我们甚至把我们共餐的一个啊层级啊，我们推广到所有的里啊，我们的独居老人。那我想说，在凤林除了我们的镇政建设的一个追求的一个目标，我们所有的市容啊，尤其在我们的啊福利政策这一块，老人家是未来施政的重点。那借由我们凤林镇公所啊112年模范父亲的表扬，也再一次的传达我们凤林镇这一个充满了善良啊、充满了温馨的一个客家小镇啊。我们所有在凤林打拼的一群人啊，是有努力在往这个方向走啊，也再一次的感对我们今天授奖的所有啊模范父亲，再一次的表达最崇高的一个敬意。今年的父亲节表扬，在镇公所以及代表会的合力之下，改变以往的形式，让每一个当选模范父亲的人员都感到非常的尊荣啊！我们对他们的身教言教以及对工作、对家庭、对社会的付出，我们给予高度的肯定。啊，我们祝福所有的父亲节，父亲们父亲节快乐！获选的各里模范父亲，子女们各个事业有成，家庭和乐幸福，父慈子孝，深受邻里间的敬重。镇长表示，每一位模范父亲都当之无愧。记者林杰，凤林镇采访报道。